翻开这本册，内底拢是大港在地的故事。这本是大港国小师生共同创作的绘本《大港聊慢慢聊》。这本册经过学校老师的多方努力，为发想到文本，一个字一个字拢是因家己创作，非常的无简单。尤其是这本的画图。去做实地的一个勘察，就是对于里面的场景，我们没有办法无中生有，所以我都会去看，去盐水溪啦、台江那一边。然后呢，我们有一个那个展览场，就是关于那些老旧的那种古早的物品的一个展览场，我就去看了。然后看了之后拍照，然后回来，再构图，然后再画。从大港寮，其实在几百年前是台江内海的一部分。到现在是建筑物，那这个演变的历程中，我们很希望我们大港的小朋友、老师们都可以了解大港寮的渊源跟历史。那我们绘本中呈现的有大港寮的自然、生态、人文、历史，还有景观。那更重要是在地的产业。学校也依照这本册的内容，挑选7位学生，将剧情演出来，透过因的演出，让更较侪学生了解大港这个所在。我觉得透过这次的绘本，让我了解到了大港寮的种种历史，也让我知道大港寮原本是台江内海的一部分。原来大港寮也有这么有趣又有丰富的历史，让我知道大港国小之前是一个渔村，让我更了解家乡的历史，增加了许多近溪护溪的故事。我就是希望借由这次的话剧表演，来唤醒大家对环保的重视。然后让大自然生生不息。这本册是配合台南市教育局所出版，将会在4月在台南文化中心进行联合发表。校长除了感谢教育局，并表示相信透过这本册，会当引导学生熟悉家乡，探测相关知识，让大港一代传一代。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。